杰伦昆凌夫妻同框秀恩爱，举杯共饮齐看镜头。周杰伦昆凌夫妻同框秀恩爱，举杯共饮齐看镜头。近日，昆凌后援会晒出一张周杰伦和昆凌在国外旅游的照片。照片中夫妻两人都穿着一身黑衣，举杯同饮，一起望着镜头。其中昆凌表情俏皮，杰伦则帅酷十足。另外，周杰伦最近也是备受争议，先是新歌《不爱我就拉倒》歌词被吐槽是土味情话，后来在中国新歌声落地海选现场，一位评委在点评选手时说，如果要淡唱的话，建议不要弹周杰伦的歌，因为没有什么营养。这样的言论引起广泛关注。后来该节目制作方灿星制作副总裁鲁维表示，此事节目组仍在调查中，如果确实查明有这样不当言论的话，我们会收回当地负责海选的运营方的资质。对于这件事，周杰伦方还暂未回应。